送这两首大意诗：孙两乌年贵，超找失落的囡仔时。徛伫田花边，对风鼻土味。想起阿爸剃过个啊，无打伞的面。香毋是残痕，是囡仔时拍无去的记忆。一句残，一林菜果，低头凹身最适人的青春。一块漆仔，一条汗钱，像牛、是牛，规世人无闲白的产卵烂土牛。孙两乌年贵，见证阮翁仔唱一首，河水泡尽溪水金丝丝，长走坡路站着脚步，温暖啊说，一个搁一个，牛车咧受风吹，敢会当找到阿爸迄个青春梦？徛伫大市免落田，下巴乌狗兄，飘撇的少年家。乌年贵，超做囡仔时，叫子说是远远阿爸失落的青春。